滚犊子是什么意思？滚犊子，东北话词汇，顾名思义就是让你滚的意思。犊子是指牛犊等牲畜崽子，贬义，也有叫人滚开，一边呆着，很生气，让你站远点的意思，带有咒骂性语气，在特定语境下无恶意。例如好朋友之间戏谑。东北有八大犊子，分别是滚犊子、扯犊子、护犊子、玩犊子、装犊子、瘪犊子、王八犊子、小犊子。扯犊子是东北俗语，意思是说瞎话。护犊子意思是保护自己的儿女或者晚辈。玩犊子意思是窝囊、懦弱、不中用。装犊子意思是装孙子。瘪犊子和王八犊子是东北方言中骂人的话。小犊子意思是小兔崽子、小王八羔子，骂人的话含贬义。